好的，接下来呢，第二个，第二个我们要做的是第二层的十字，这个是第一层的十字。那第二层的十字在哪里呢？我们把这一层呢放到你的左手边，转到你的左手边。我摆在桌上哈，这左手边。第二层指的就是这几个位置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这个就是第二层。好，刚刚做好的白色在我的左手边，接下来的这一圈、这一圈、这一圈就是第二层。那第二层呢有四颗，第二层有四颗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有四颗。但是我只要做三颗就好了，做三颗就好了，不用多做。不小心做好了也没关系，我只要提醒你，基本上我只要做这三，其中任意三颗就好了。那我接下来去哪里找呢？这是第一层，这是第二层，我的材料要去第三层找。好，第一层已经做好了，第一层做好了，第一层叫白色，最后一层呢叫黄色。在这黄色这一层的这四颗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在黄色的这四颗，应该每一颗都跟黄色有关系，黄绿、黄橘，对不对哈？那这里是黄蓝，偏偏有一颗叫做绿，叫做蓝橘，蓝橘一定不在这里，不在第三层，蓝橘也不会在第一层，因为我第一层已经做好了，所以蓝橘肯定是属于第二层的，所以这就是我要的材料。那我现在呢，把它摆在桌上哈，让大家看哈，这里叫做橘色，上面这一层叫摩天轮，好，橘色摩天轮，蓝橘在这里，蓝橘应该去哪里呢？蓝橘应该到这个位置，这里是橘，这里是蓝，所以它应该到这个位置。它既然要到这个位置的话，那一样，我们用摩天轮来做比喻，它要到这里，没有办法直接过来，先请它下到地面，先请它下到地面，它要去这里，我就让它转到它等一下可以上摩天轮的位置上去，再让它回来，蓝橘就进来了。你看到吗？蓝橘就进来，而且因为我用摩天轮做比喻的关系，所以原来的不会坏掉，第一层不会坏掉。那接下来我再继续找，这里还有一个红色跟绿色。那红色跟绿色呢，我要对的是红色的摩天轮哦，红色的摩天轮哦。好，那红绿呢一样要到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好，所以我会先让它下摩天轮哦，下了地面，它要到这里，所以我把车厢转过来，因为它等一下可以上去哈，上摩天轮，再让它转回来。好，红绿就进来了，而且我原来的没有被破坏掉。那接下来我再继续找了，结果我发现，哎呦，一二三四，通通都跟黄色有关系，所以我接下来剩下的那两个应该就是对调。你看这一颗跟这一颗，那个叫对调。那我要怎么样把它叫出来？这其实你如果把它比喻成摩天轮的话，也很容易让它出来，因为你一定要先让它出来。所以我们的做法就是，你把它转过来，然后转到这个地方，让它下来。也就是说，为什么要转到那边再让它下来？我们或许用另外一个方式来解释给你听会比较好。比如说，我要让它进到这里，它就会被挤出来，对不对？让这一颗进到这里。那怎么让它进到这里？我们用刚才的步骤，先让它下来，转过来，有没有哈？再让它上去，再让它进来。那刚才的那一颗呢，就被挤出去了，也就是这个绿色、橘色。那绿色、橘色呢，我一样把它放在绿色、橘色的摩天轮，绿色的这个摩天轮上，它要到这个位置，那我一样让它下到地面，然后让车厢转到它的眼前，把它转上去，再让它进来。好，绿橘进来，你就会发现我今天呢、四颗有没有哈？四颗我已经完成三颗了，四颗我就剩下这一颗还没有，这一颗我保留，好不好？把它保留下来，好，那其他的都好。这个就是所谓的第二层。
那第二层就是这样做，那就请大家开始练习喽。